所以你去参访佛，佛慧双修啊，天天参访，这还得了吗？所以他修行正果，只需要十二劫就成功了。啊，你们一般在诸佛刹土里面修行，需要两个阿僧祇劫，在西方极乐世界十二劫就成了。文殊菩萨是华藏世界等觉菩萨，为什么也要到西方极乐世界去？这里面有两个意思。第一个意思，到西方极乐世界去成就啊，比在华藏世界成就快。啊，华藏世界需要用一个阿僧祇劫，到极乐世界可能只要一两天就成功了。当然要去啊。啊，第二个意思做给我们看的。带头啊，我们在菩萨众里面对文殊菩萨敬仰啊，崇拜啊，这一听说，哎呀，文殊普贤都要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了，那我还有什么话讲啊，我当然跟在后面走啊。你从这些地方，你才真正体会这个智持名号，一心不乱，待业往生，顿超圆证啊。啊，这就是赞叹里面的不可思议功德。啊，这个经，一切诸佛所护念经，一切诸佛所护，一切诸佛所念。啊，护，护法了。这个念佛法门是一切诸佛度众生的第一大法，这个不可思议，第一大法。